来呢，我们要请救难英雄，王振雄默默耕耘的救难英雄。他在这一次呢，921这个震灾之后呢，第一时间就赶到最前线去帮忙挖这个受灾户以及罹难的人员，而且是在东市的王朝大楼。东市那一带。对，所以你看他现在身上的这些。在公司是头的脑髓，弄洗头给脑髓有洗过了，有洗过，可是没办法洗，还是没办法洗掉哈，洗不掉。这个全身都是哈。这边呢？哦，这种头盖脑髓，你看，真的很伟大。据说，曾经在一些同一时间发生灾难的现场呢，都会有一些很特别的现象，因为，有听说这样子聚集的冤气跟那个怨力啊，是特别的强，只是不知道你们在。第一现场救灾的时间里面，有没有一些什么奇怪的现象或是什么？奇怪现象有啊，像我们在那个东市税捐处对面，看那对面那一排房子嘛，二楼边一楼嘛，那有一家农药行，那我们就是家属，然后我们车跟我们讲说他妈妈在那里，他就看到我们的车啊，就拦我们。叫我们去，你妈妈搁底来，叫我们的地方。我们就跟那个阿兵哥啊，就是阿兵哥配合他们下去挖嘛。他是从2楼，我们从2楼阳台进去，然后在那楼梯口那边开始挖，然后一组人在这边，另外一组是从隔壁进去。那我们下去清理的时候啊，因为地震发生的时候啊。所有的行动电话的那个通讯完全中断，对，完全中断，你怎么打不到。可是我们要下去的时候啊，同一时间里面很多行动电话都响起来，我们那时候心里很爽啊，通啊，好爽啊，真的，电话赶快拿起来，以为是家里面找我怎么样，拿起来，我那时候我先拿嘛，我拿起来我就听到奇怪，没有人讲话，可是有一个声音蛮年轻的女孩子在那边哭啊。在底下哭的，在底下哭的对啊。我就想讲，我心内就咧想啊，靠人还无聊呢。我问到底下无用，我无聊敲这种电话，我就挂断就想，到底谁知道我的行动电话？打电话来闹我，我就在碎念嘛。结果旁边另外一个说你也有，你也接到同样一张电话，他说对啊，他说那你也有，结果一个讲一个，结果大家好久。刚刚同时响应起来电话，就是刚差不多那个时，拢那个时接起来电话都是他那里。早就那里考，那里考，同一个人的刚这人的声音声音就吓人，判别得出来声音就吓人。你若讲他妈妈不可能，因为他妈老人家的声音不一样嘛，这声音就好像蛮年轻的，比喻的起来的话，可能跟他差不多。声音跟他差不多啦，声音跟他差不多，像你这样尖尖的。我们的声音我知道那里还好，声音蛮年轻的声音啊。我们那时候开始鸡皮疙瘩就开始毛起来了啊。然后我们有一个队长啊，他就说叫我们先出来啊，先在那阳台外面有没有烧香焚拜，先烧香焚拜，然后再进去。再进去之后就我们里面有队员就是因为。他一直不相信这个，他想说可能电话有通怎么样还是怎么样，他就想再拨，可是就是拨也拨不出去，就是没有那讯号的行。那你们那时候已经挖多久了？那个时候已经那个地方那个时候我们已经挖了差不多，中午就开始挖了，挖到晚上11点还没有挖，还没有把老太太找出来。因为那个梁柱压到嘛，天花板又压到，又衣柜啦。只要离靠近门边，都是这样，就全部都这样倒。它底下倒，墙壁是这样倒的。墙壁是这样倒，梁柱是这样塌下来的，都要得的。对啊，王振雄曾经说过他到现在为止，每天闭上眼睛都还可以看到2位罹难者不断的求他，要把他们的躯体挖出来。可是到现在为止，还没有找到他所看到的这2位女生对，一个是大概。160，因为那一件事情是我27号那个就是总统颁布那个紧急命令之后嘛，那个再去慢慢由军方去接管的时候，我们救援队就要慢慢撤出来了。我是27号撤出来的，撤出来的时候
先回到家了。我回到家的时候，因为已经好几天没睡觉，5天，隆重狗刚不眠不休，为了救灾的工作，整5天没睡。我那时候回到家，第一件事就很想睡觉，然后就回到家，澡也没洗啊，沙发上躺着，我就睡了。一睡的时候，就刚睡就没多久，感觉到有人在咬我，就在搞咬的对了。他把我想讲吹波浪，赶快走，我想到底是啥？啊，我聊这是查拉，你知道不？因为我想我查拉嘛，我看胆子这么大，我在睡觉，你真对啊，还要起来，我就不可能，我就转过来，就眼睛张开，我就看到2个女的，身世相块，一个是大概161公分啊，头发留到这边来，哦，蛮年轻的，这2个都很年轻哦。另外一个大概159到158，头发是留那赫本头，对啊，对啊，赫本头。因多起来的位置刚好就在我的房间口，因为地震的关系，所以我不敢睡房间，我只敢睡沙发，因为我想我家沙发离我家门很近嘛，万一一震的话，跑得比较快啊。然后后来我就看到那2个神情，可以强烈感受到他们的神情很慌张、很不安、很恐惧，然后哭哭啼啼，就是一直指着我家那个浴室那一面墙。我家浴室那一面墙后面是刚好放洗衣机，一个洗衣机，一个是电冰箱，你知道吗？一直在指的那个方向。我那时候就在想，会不会我那时候平常我在灾区哈，每天挖出来的尸体啊，然后压力大产生幻觉嘛。我那时候一直在想，肯定是我幻觉，我就不理他，再倒头回去睡。躺下去又没多久，又过来咬我了。过来了，伊就是无我还在困着丢，我又醒过来，我又往那边看，很自然我又往那边看。往那边看的时候，我就突然之间心里产生一种很莫名的一种恐惧感，突然那恐惧感很重，你知道吗？我刚刚有听到有搬动声音，搬动那个桌子的声音。不是你不要再看，你再看我鸡皮疙瘩都起来。就是我不知道，不晓得好像我听到吗？继续录，空2声哎。没关系，您请继续说。好，继续讲没关系。他就确定是东势王朝那一栋吗？应该是因为其他的灾难现场哈，都有家属去指认，都已经有家属去指认了，所以到底那边其他灾难里面有多少人被活埋多少人，我们都可以确定，这是确定的，没有疑问的。唯一没有办法确定就是东势王朝。可是我那时候。前几天，因为我一直不太敢把这件事情跟那个东势灾区指挥官讲，因为我惊人搞动作笑，你知道吗？一直到大前天，我在可是我在睡觉的时候，没有人咬我，但是在梦中，那2个女孩子比较高的那个讲话，圣公讲话了，那一次就讲话，他就跟我讲说，他们2个被压在下面很痛苦，然后很难过，没有办法出不来。想出来，他们很想出来，可是出不来。然后他就说，我曾经到过那个地方，他拜托我把他们2个拉出来，对，让他们脱离苦海。可是他没有跟我讲说，他们位置在哪一层、哪个地方、哪个位置，他没有跟我讲。我想问的时候，突然之间我好像感觉我自己变哑巴，讲不出来了。那个不知道什么都梗在这边了，你知道，讲不出来真的我那心里很紧张很急，我想问他们正确的位置在哪里，可是等我声音发出来了，我也醒来了。哇，庆典！你刚刚是不是有看到他在现场？感觉到有了。像出现之前呢，我刚才听到就觉得他声音很熟悉啊。以前有听过类似的声音，对，他每次出现给你看的时候就是这种声音，就好像是搬东西的声音，不是，就好像是他们有被挣扎那种，被挣扎，被吐不起来，就是像这样。你要不然你回去可以做一个预演，你吐着木箱一吐放，吐不起来。冤死的人或是被杀的人、冤屈的人，他那个魂魄不散，他灵力就很大的。那么也许是在刚死不久，在49天以内叫中阴身，他力量是很大，可以打电话，可以托梦。其实，在这一次的921的地震呢，我们的天网恢恢的单元呢，罗兰公主也到现场去，对，也发生了一些有关于这个地质的方面的，你来跟我们报告一下哈。像刚刚王正雄他所提的一些地方，比如说那个像东势那边那我们都有去到。
像我们待会立下来就可以看到，这种灾难现场实在是蛮惨烈的。好，我们来再看一下这个现场的情况。一场大地震和浩劫，一种不可知的未来。921过后，灾区的房舍倾斜的倾斜，倒塌的倒塌，灾区的居民犹如惊弓之鸟，因为他们曾经经历的是一场和死神搏斗的夜。各位观众您好，我是楼兰，我现在所在的地方就是东市王朝的前面。东市王朝总共有4栋大楼都倾斜，有的甚至倒塌了。那现在在我前面这个大楼呢，它本来只是倒在旁边的这个公寓的顶楼上面，但是这几天它已经一直倾斜，一直倾斜，一直已经快到压到差不多2、3头了。那我今天就要为您揭开在921地震之后，这东市这边所发生的一些奇奇怪怪的事件。我是觉得哈，那一天的那个风哦，那我是在3亿，起给我赔啊呢。你感觉讲就袂顺啊？什么3亿这样？那3亿有3亿那个什么样的情况？山上才有。等下那个三合院的老家，那个蚯蚓，那个20公分的那个大蚯蚓，这么粗的大蚯蚓，都跑出来到那个人家晒谷场那边，跑到那边去，都跑出来，一大堆都跑在那边了。对哦，然后不是少数目啊，都跑到那个晒谷场大坑那边了哈。说不是啊，他要去挖，不是他要去挖笋子，差不多10点多。10点外吼，伊拢10点外去挖笋啊，挖的满只笋啊，那边袂早起的啊。去的时阵，咱会感觉讲，等暗暝到迄个鸟啊，那会直直走啊。走到嘿叫，过无几点钟久尔都大地震啊。灾区的居民都说，地震来的前几个小时，平地突然刮起诡谲的大风，而刚好地震来临的前几个小时，天网小组就在彰化2林进行另一件怪手命案的拍摄工作，也因此，我们也记录下这场吹得风声嘎嘎作响、人法四乱飘扬，象征地震来临前夕的警示狂风。那救灾是算是在因为今天是礼拜1嘛，就是在上礼拜4的时候。那因为我们在这边忙了2天，我那天早上8点多来到这边之后，一直忙到第2天的凌晨1点多。然后我们理事长是说，你连了2天都不睡觉，不是办法。硬是叫我回去休息一下。那顺便因为我在苗栗那个地方，我们对本部那里哈，有我们那附近的邻居都带一些大米，我们那个米啦哈，米粮啊，米粮这些就干粮之类，还有帐篷睡袋啦。那顺便就说也要把它载过来这边赈灾用嘛。然后我回到家里说，因为2天都没有如厕啊，就想说去马桶坐一下。就有人就说拜托进来救很后果了。你坐在马桶的时候，坐在那边的，我想说看2天都没看到报纸，看到底报纸什么登啊？打开门看，就有人在我耳边这样讲，我说有谁啊？我是那时候已经凌晨2点多了嘛，回到苗栗2点多啊，也什么都没有啊，我自己都吓一跳，说哇，我就说哇惨了。很清楚的听到吗？或者是一种幻觉？听到很像有气无力的那种声音呐。除了谢大队长之外，另一位队员也梦到王朝大楼一对医师夫妇的鬼魂来求救。等到尸体挖出之后，最叫人感动的是，医师夫妇用自己的身体挡住了石块，护在身体下方的一对儿女因此而存活了下来。对，听说是不是还有另外一个队员哈？他梦到那个医生夫妇的是？对，就是说他在那边被压得很痛苦。压得很痛苦。拜托他快点来救，是这样子。所以那对医生夫妇后来挖出来的时候，他的小孩子还活着。那时候你在不在场？那时候我不在场。灾难带来了破坏，却没有带走人们的希望。经过数10个小时的搜寻，深陷瓦砾堆的6岁孩童张景红被救出。而巧合的是，他的阿姨说，张景红的命有6两多。就是说你在那个之前之后有没有一些特别的感应？有。那天晚上风很大，下午也是风很大。而且那天晚上我实在是怎么说，运气比较好，老天爷或许比较眷顾。我刚好在我店里那边要关下门的时候，突然间地震的时候，先把我甩开，房子再倒下。你先甩开来啊？对，他先把我甩开，甩了超4公尺多远，然后房子再倒下来。然后
期间到7秒钟，完全我那时候可能我们这边这一代人都睡着了，就是我还没有睡，然后我站都站不稳，用爬的回来，他救我。而921大地震最大的奇迹，就是被困在瓦砾堆130个小时的孙姓兄弟被救出。当时地震一发生，马上随之来就是浓雾，因为好像感觉那时候就觉得很热，然后有东西烧起来这样。那时候我就跟我弟就随便拿个衣物啊，就身上的衣物这样捂住嘴巴，大概闷了2个小时，我们就有2个就昏过去了。我弟先昏过去了，因为我那时候其实我已经以为他已经死了，因为他那时候就说他已经快不行了。我们第一瓶矿泉水就是当起来的时候，我记得那时候我跟我哥哥玩扑克牌的时候，桌上有放一瓶蜂蜜水，就后来我自己用手去找到了，然后很庆幸又找到我的行动电话。你有打电话吗？那边都收不到。对，然后因为我就把行动电话拿来开始就找，因为它微弱的光，后来找就找到一瓶矿泉水，然后是跟我哥那瓶矿泉水被我们撑了1天，24小时喝完，那时候就是很渴没办法。于是我哥说我跟我哥讲，于是我在那边找，我就说那边有个冰箱，会不会有那个水果在里面？我哥叫我去找，那我就进去用手摸，我就摸到第1个苹果。那时候我想说1个，还有我哥啊，因为我们2个，我就继续摸，摸到2颗，摸2颗以后，那正好很奇怪的，不知道为什么我哥他已经就是在里面找到一把菜刀，水果刀，我们就开始削苹果在那吃。其实那时候还有点希望，因为还在想，对，因为想救难队应该会很快就会来救我们。对。可是那时候有好几次也是有听到，就是很清楚听到外面就是有人在讲话，可是我们是有求救啊，有，他甚至还有，还有敲东西，可是不知道是他们没听到还是对。我到第4天就已经绝望，可是我跟我讲，我哥在第5天就是昨天的时候，凌晨2点，我们是2点以后那时候被倒塌，1点50几分算2点好了。到昨天满地第4天的时候，我想说我已经死掉了。那时候我就跟我哥讲说已经不想再继续撑下去。我哥跟我讲了一句话说你出去的话就可以喝到矿泉水，还有那个重量杯的那个分档。我哥在喝冬瓜茶，就说好，趁着你这最后1天我再撑下去。我做了一个梦，很奇怪的梦。我在睡觉的时候，有人在我旁边跟我讲说叫我从那个冰箱的后面那边有个洞，叫我挖出去。然后于是我就觉得很奇怪，我就跟我哥讲，那我哥说他梦到怎么演唱会可以进来。然后我哥那时候就说反正不可能，只是运气好，只是乱梦。就于是我又继续睡到10点半的时候，我终于睡完，因为那时候已经喉咙非常的痛。就后来我就想说去拼拼看，于是就往那冰箱方向去拿我的科技。然后那边正好因为有人挖过了，所以有一点点那个光。然后于是我用手去摸，正好那个洞不会说很大，但是勉强可以让一个很瘦的人爬过去。于是我开始就找，弄，被我弄了10分钟了，那个洞被我清出来。清出来以后，我就跟我哥讲，这个洞真的可以出去。我哥说真的吗？然后我就从那洞爬了出去。这边就是东四王朝啊，这里是东四王朝。我们现在找现场的指挥官来访问他。王朝大楼也是救难人员王正雄所遇到2名罹难者托梦缠身的灾区，而天网小组竟然在访问当中得到一个印证王正雄的梦境叫人惊讶的答案。就是想问一下你们个人在这里面，因为他说有发生一些很玄的事情他说很多是很不可思议，甚至有些说被托梦，然后会去挖到那个死者是感应的现象。那你本身有没有碰到过？我本身是没有碰到过就是说新竹就觉得有一个弟兄说有梦见有一个母女女孩子是长头发，是不是身高对。说那个家属现在已经出来了，对，他的家属也来到场证实他的女儿跟那个做妈妈的两个妇人家是身高体重头发都很符合有这个事实。而且挖出来没有？目前我们那边来抢攻的话还没有，好像在七之山还没有。我们上次上去那个地方嘛。就是说他所梦到的确实有这回事，对，而且是在那个7之3号。对，就是在那7楼7之3。而楼兰立刻深入王朝大楼居民的收容所，在这里也顺利找到7之3号的住户，同时也利用行动电话让王正雄把所遇到的灵异事件陈述给家属知道。所以你们也都没有梦过那个没有？是不是所有的家属都没有梦到过？
其他家属我不知道，我没有问过。因为我们刚才也问了一些家属啊，也都是说没有梦到。对啊，我这次在灾区访问都没有梦到因为你知道他以前做一些社会案件背后所发生一些这种奇怪现象，都会有梦到的情况。可这次好奇怪，我们问到的都没有。对，我们母亲跟姐姐都没有问到。对啊，你看我们是常常访问受害者家属啊，这些刑案的家属就都有梦到，可是这一次好奇怪哦，都没有。反而是救难队也梦到耶。那你就当做一个参考资料好了啦，好不好？因为我们能做到的只有这些而已。一场大灾变的来临，每个人能做的也都只有一些而已。但就是这一些，把每个人的力量凝聚起来，并且化危机为转机。这种转机可以让每一位往生者安息，让每一位存活下来的人重新站起来。